来了，现在正是下大菜的时候。老张今天告诉你是糖醋大菜怎么腌法，看看。新鲜大菜把这个根儿剪掉，把这个瓣儿拔出来，然后留这一层皮就可以了啊。不要绞这两头，绞两头就发黑。然后加水洗干净了。好，捞出来控干水分，取一个干净的瓶子，一定要刷干净的消毒。把洗干了控干水分的大蒜放在容器里边。这个1斤大蒜加半斤糖，这是8斤大蒜，要加上4斤糖啊。加2000毫升的醋，要用这个醋把这个糖化了以后，才能放在大蒜里边。这器皿一定要洗干净消毒。把用化好的这个糖醋倒进去就可以了，打上保鲜膜，然后盖上盖儿，要腌制它1个月，每隔10天要打开放气儿，把它搅一搅。那么这个是糖醋鳝，就是糖和醋腌的鳝，酸甜可口，大鳝吃起来是酸甜的味儿的，而里边这个醋特别好吃，拌面拌饭第一了。你学会了吗？